是时候展示你的实力了啊！三哥加油！太馋了！哎，三哥，别整那玩意儿，打了我！哎，让他去。你像三毛，你拿弓那劲儿像三毛似的。这菜都绿了吗？哎，发芽子了，真发了，嗯。走吧，今天你干点啥活去不？上山采点药，我这阵累完了，采点药解解乏，采点吃无家。去哪采吃无家？哎呀，过河上那边的山上，那边山上有个都说那玩意儿泡水挺好，那玩意儿采不着怎么整？采不着，我当吃无家。泡你呀！小筐一背，小兵儿，你这白皮话，你那老胳膊老腿别摔了啊！黄菠萝豆，不知道，一个一宿舍。再就是你这老葫芦杆子，你喝汤了。好嘛，这玩意儿补肾阳虚啊！啊，三哥，哎呦，我管感冒啊，有点感冒。你嚼一个来，要死吧？这玩意儿马巧子还是？现在这树都是1级保护的，掰针儿也犯法呀？你要给它拉了，这么说，牢底坐穿。那针儿去，那针儿我给你压点儿。你那个头就别伸吧口了。抓起来，抓三哥没有事。泡水解乏这玩意儿，一会儿你们备好高跷工具，过河咱抄近道走，能有多近？直接就过了，省得像来前这么绕远。一会儿你们能掉水里不？你不是要调俩？谁到了？那谁技术不行，那你谁就过不去呗，你就下水游呗。这天下水游啊？那你没办法。头发丝儿都冻蹬硬。啊，那光着点。一会儿看谁有那技术了啊！三哥那小活儿看，嘎嘎细。一这河这玩意儿管啥呀？你这玩意儿都是腰啥？哎呦，你就这整个小树杈子，你这能过去河？还有我树杈的过法。哎呦我去，你这了不得呀！我一看你现在。好嘞。三哥，你要我这样，你别抢河里了啊！是时候展示你的实力了啊！三哥加油！太馋了！真厉害！哎呦我！好。我看你能唱回来。干！这肉瞅着能挺香啊，王明。胡瓜，猪肉炖粉条是我爱吃。三哥这炖的好吃点啊！小辣椒嘴里头。三哥是无辣不欢呐。你说你俩怎么的了？坐月子呢？掉河里头，我下回吧没有技术就别跟我上山。我上次明天给我买点药，我这挺感冒的。昨天啊，练冬泳。把你怎么了？感觉非常不行。
下回我也去。凉快，今天把鞋湿了。把鞋湿了，没湿透到底儿哦。要不你是那个呀，三哥啊？没有技术，你跟我上哪山？这几个还是嫩，嫩呐，稀嫩的是不？太嫩，经验不足。你整那玩意儿抄近道，你抄近道，你谁知道你要那么抄近道？我哪回都这么走，我哪回下山都这么走。好嘞，生命之源。好嘞，这两打就都放进来。扣盖，这一会儿开锅以后，它自己就下去了。这咸鱼啊，我干这活老省，可差不多了。对，酥点儿，点小料汁儿。这小味儿嘚儿家就上来了。哎呦我去，是那个啊，稀疏啊！养里不？养里，必须得养里。两样带样。哎呀，好嘞。哟，这菜做的三个你有两样了。哎呀，这一大盘，抬起来点。哎呦，这菜硬不硬啊？小饭菜。哎呦，这小颜色啊，我一点眼力见没有。我要干这个5万当一万。两个菜，小咸鱼儿，猪肉炖粉条。我先来一块啊，怎么样？三哥的手艺怎么样？整块肥的。啊，三哥，明天给俺们做啥吃啊？明天你还来吃，还光寻思吃。真的，明天我一天交2块钱伙食饭去。哎呦我这个你给我撅一下上啊！明天不来了，太长了。歇2天吧，这肉吃太多。这粉条都1米多，你吃吧，我来吧。哎呦，干啊，香香的。